第14课。猪，猪字的写法是撇弯钩，撇横竖横撇竖横折钩横横猪知乌知乌猪猪猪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P-I-G Pig 猪马马字的写法是横折竖折折钩横马摸啊摸啊马马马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H-O-R-S-E horse 马牛牛字的写法是撇横横竖牛呢悠呢悠牛牛公牛公牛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B-U-L L bull 公牛羊羊字的写法是点儿撇横横横竖羊一昂一昂羊羊绵羊绵羊的英语